vivo X90 Pro 加以及 OPPO Find X6 Pro， 再加上 OPPO Reno 9全新机，今年 OPPO vivo 可算是杀疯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天赋，关注我，为你的爱机保驾护航。现在安卓机越来越受欢迎，尤其是 OPPO vivo 新款的旗舰机，风头大有超过华为、小米之势。我们今天就受了三个顾客的委托，来到华强北远望数码商城，拿三台 OPPO 以及 vivo 的旗舰机。拿全新机，我们直接来到三楼，这边都是正品行货，一台也按批发价。我们首先来看一下 Find X6 Pro 12+512G 内存，今天的拿货价是6010，这款型号照比一个月之前能降了200-300块钱，也是目前 OPPO 旗舰机里面的顶配。我们今天拿的是一个非全绿的配色，这款型号从发布到现在卖的一直都是非常的火。紧接着我们再来看一下 vivo X90 Pro 加12+256G 内存，全新原缝，我们拿的这台是一个华夏红的配色。这款型号刚发布的时候，官网 512G 内存顶配还要7000块钱，目前已经降了1000块。最后再拿一台 OPPO Reno 9 8+256G 内存，皓月黑，目前市场拿货还要1800。好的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关注我，卖手机不迷路，再见。